接下来上场的是唐飞瑶、杨永超，来自哈尔滨市东海滑冰俱乐部。
空，压根那那怕空还空。三中，欢迎这个抛户外三周还是成得非常干净的。在托举中完成了姿势变化，女伴难度姿势以及男选手的单臂难度单臂，加上难度的进入滑出，托举应该是可以四级的。现在看到的是双人联合旋转。是一个抛后内三周，今天两个抛跳完成的都非常好。自由滑得分118.92分，总分184分，现排名第一位。好，今天的双人滑自由滑比赛到此结束，谢谢。